狗狗道谢。狗狗看着被安全救起的大爷，刚想松口气，不料却再次发生地震。慌乱间，狗狗冲出楼道，想寻找出路。小帅担心狗狗安危，紧随其后。突然，一根石柱掉落，小帅瞬间眼前一黑。所幸小帅逃过一劫，被送往医院救治。狗狗忧伤地守在小帅身旁，脑海中不禁浮现自己与小帅的点滴往事。狗狗还清晰地记得，那是自己的母亲离世后的某个清晨，是小帅主动走上前给他温暖，让伤心欲绝了一周的他终于开口进食。是小帅主动将他抱起，给他母亲般的安全感，所以他很黏小帅。当小帅要回家探亲时，他就屁颠屁颠想跟着去，当然他特别听话，小帅一个手势他就乖乖坐定，但他一刻也离不开小帅，每天茶饭不思，急切地盼望着小帅归来。终于小帅回来了，还给他带了老家的橙子，直接把他给乐坏了。之后的日子里，因为有了小帅的陪伴，所以他每天都很幸福快乐。在狗狗眼里，小帅是他永远离不开的至亲。无奈天不遂人愿，狗狗最害怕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小帅